库里在 CBA 场均可以拿多少分，看完勇士队另一位冠军后卫的表现，也许会有答案。奎因库克，这是他代表浙江广厦男篮出战的第三场比赛，前两场也许是还在找状态，糟糕的表现让他受到了许多质疑，然后库克就爆发了，对阵山东替补出场29分钟，24投18中，3分15中12，爆砍54分，另外还有5篮板2助攻一抢断，这是 CBA 本赛季至今的单场得分新高，只用了24次出手，29分钟时间真的太高效了，并没有太多花哨的运球。库克大部分进球都是在挡拆后阅读防守或者利用撤步晃动创造出投篮空间完成的，干净利落。来看看这两记漂亮的横移撤步，很弹，幅度也很大，太帅了。除了单打，库克接球后的投射也非常稳，出手还很快，真的不好防啊。当然还有这样的不讲理进球，极小的出手空间也能把球投进。网友评价，库克连夜偷了库里的投篮包。2019年离开勇士之后，库克还效力过湖人和骑士，不过他上一次出现在 NBA 赛场上已经是1年多以前的事情了。库克职业生涯的三分命中率超过了40%，最好的一个赛季更是达到了50%，投篮一直都是他的强项。2018年库里受伤的时候，库克还有过连续砍下20加的出色发挥，进攻能力绝对没问题，身材和防守可能是他回不去 NBA 的主要原因，但毕竟是实打实的冠军后卫啊。库克用单场54分的个人秀证明了自己，也回应了质疑，期待他接下去的表现。